养兰花最怕的就是这两种水。如果你经常给兰花浇这两种水，你会发现你的兰花不仅长不好，而且呢根系还会大量的腐烂。那么是哪两种水呢？首先第一种水就是我们常用的杀菌水，也就是多菌灵。因为呢兰花的根系和兰菌共生，它的根系吸收养分呢是需要靠兰菌帮助的，这也是我之前经常跟大家说的。那么如果你经常用杀菌水，它不仅会将盆土里面致病菌给消灭掉，连盆土里面的这个有益菌也会一并消灭掉，就会影响根系的吸收，导致兰花生长不良。所以呢我们不仅不能够经常在盆土里面浇这个杀菌水，还需要经常给它补菌，也就是用这个兰陵王来补充兰花根系共生菌，促进生根，提高发芽率。一般我们一个月用个两三次就够了。那么第二种水就是温差超过5度的水。如果你这时候给它浇的水和养护环境温度相差至少5度以上，那么你这样给你兰花浇灌呢，就会导致刺激兰花根系，导致兰花根系呢出现吸收不良，甚至是出现这个生理性缺水的现象。所以养兰花给兰花浇水一定要避开这两种水，并且将这个水温和你用的水呢调节好，你的兰花才能长得旺。好了，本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